起高了。哎呀，我自己自动降调了啊。降调吧。自己降调可还行？啊，一个身影从容的忙忙碌碌，一双手让这时光有了温度。太年轻的人，翻车了。他总是不满足，固执的不愿停下远行的脚步，望着高高的天，走了长长的路，忘了回头看，他有没有哭？月儿明，风儿轻，可是你在敲打我的窗棂。听到这儿，你就别担心，其实我过得还可以。好长啊。这一定是你来时太小心，直到我睡得轻。好，唱完了。好，其实这是我一首很喜欢的歌，就是其实我怎么说呢，我平时其实听民谣其实还蛮少的，这一首歌是一首民谣改编的歌，然后毛老师把它改得特别特别好听，当时我是听他在歌手上唱的，感觉就是莫名的也感觉很感动。